世界上最好养的猫和狗，第1名当属橘猫。在古人的观念里，黄色象征着财富与地位，因此橘猫也被赋予了招财旺家的美好寓意。最不咬人的狗泰迪，哪怕你跟它闹着玩，咬它，它也绝不会反过来咬你。性格温顺，又带着点小调皮，模样还可爱，特别受女生的青睐。评论区网友表示，何人在店外宣病？很难想象这是一只狗能做出的表情。在这个故事里有2位猫狗大帝。